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的逻辑，我会希望说，在底下好了，比如说你在那个空一个第九列，或者空再多空几列没关系啊。我希望在第十列的地方好了，第十列的地方，然后输出。不过我的那个网络上面给的好像是在第十二页，所以第十二列我们干脆也一样好了。好，那也就是我今天哦，在这个底下。OK， 在第十二列的地方，你们空三列好了，中间空三列。如果我今天希望用 VBA 的方式，也是类似像这样，可以输出，好，输出什么呢？输出我们要的结果。这个我是写在第十，好，也就是把这个结果输出就对了，输出到我们要的这个地方，那该怎么去做？首先的话呢，我们逐一来看，你说我看一下我的程式嘛，因为我画面上我。在云端上面放的是第十二列，所以尽量照这个方式来做好了。OK， 好，那第一个请各位插入一个那个万年历的一个副程式，名称叫做万年历。OK， 那在做这个动作之前的话，我们一样要跟刚刚的逻辑一样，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希望用 VBA 的方式帮我跑一到七、八到十五，以此类推。一直到42，那 VBA 要怎么跑呢？这首先的话，开发人员里面 Visual Basic 打开之后的话，第一个找到你们的那个，我们是这个档，这个档里面按右键，先插入一个什么呢？插入一个模组，我这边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 ，OK， 好，那在模组上面的话呢，再插入一个什么程序？游标记得放这边，插入一个程序，这个程序名称的话呢，叫万年历，好了。给按确定，好，那这个万年历要做什么呢？请各位帮我在第十二列，一直到第二四六一直到第十八列这个范围哈，那么跟太多了，十二，再到第十七列啊，这个范围我要跑什么？一到七，八到十五，八到十四啊，那这个跑的方式的话我们就是在这里做什么？刚刚一样类似的方法，先跑列回圈 ，for i 等于多少？十二到十七，有没有？好 ，enter next， 这个你可以把它当成一个标准化的流程，对不对？然后再 tab 键 ，for j 等于多少？一到七嘛，因为我们到七 ，enter next。那这个结果要跑在哪里呢？跑到 sales， 其实这个也是套公式嘛。i.j 意思就是说先这一列，再下一列，再下一列啊，一到七自动就跑出来。那要把结果输出到哪里呢？输出啊不，跟这一样，输出的结果就是我们的值。那这个值的话呢，是根据什么呢？根据列的话是 i， 对不对？那如果你现在输出会怎么样？我们先执行一下，各位看一下，第十二列 对，所以你会发现 i 的值是十二，对，十二，跟这一样，应该是输出。如果输出 j 的话怎么样？一到七的哈，跟这样，应该是这个 j 有点像刚刚的 colon， 对不对？那 colon 一到七，那如果说我今天要让它变成什么？下一列，那其实下一列有点像 ，i 有点像 row 嘛，对不对？那就怎么样？加上刮弧一下，把 i 先减掉多少？它自己本身嘛，刚刚不是 row 减掉三？为什么？因为要先把那个第一次的不乘上七的倍数先扣掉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公式就出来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如果把它跑出来的话，你有没有发现，其实只是把 colon 用 j 来代替。row 用 i 来代替，其他这个是第几列？如果你写在第三列，那就要减三了，因为我们是写在第十二列嘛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你把它执行过去，怎么样？会不会按照我们的要的结果跑出来呢？试试看，你会发现一到七，八到十四，第一阶段就完成了。所以关键点在哪里？在这里。那其实最重要就是这个了。
其他的都套公式，有没有发现？所以以后试算表有没有？我们刚刚不是年利率也是套公式，先列在栏嘛，啊，这个也是一样。所以以后哈，你只要是一个试算表，只要是一个范围，就可以用这个方法来做了。OK， 那再来的话，我们会再加上，如果要跟上面一样的话，需要考虑什么？这个跟这个，对不对？ 所以哈，刚刚的公式应该还记得吧？ 就是 column， 这个地方怎么样？ column 地方要考虑它的位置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怎么样？加，跟这样减掉 L 3， 啊，这个时候我们不是去点 L， 跟这样 L 4， 对不对？那 L 4 在 VBA 里面的叙述方法，最简单的方法哈，就是用什么？用 range 物件。 告诉他说，这个地方我要指的是 L 4的这个储存格里面的值，我要去抓它哦。啊，另外当然有一种写法是用 sales 啊 ，sales 你可以写成什么呢？第四列就是 sales 4逗点 L 也可以啦，也可以。可是这样比较不好理解，所以我们比较好理解是打一个 range， range， 然后去抓什么呢 ？L 4里面的值。 L 4里面的值，对不对？然后 OK， 然后再加，把原来它自己一加回来，这个刚刚有用过 L 4，所以以后如果你的公式里面有那个锁需要锁定的吧，反正你就是套公式用 range 应该就没有错了，所以这个应该刚刚有讲做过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试试看哦，如果这个执行下来会怎么样？有没有发现？又来到我们刚刚有没有上面做的逻辑？ 只是差别怎么样呢？差别是把它改到 VBA 里面了，所以第一阶段就做出来。再来，我们刚刚有做了一个动作，说做逻辑判断，对不对？那逻辑判断有偶尔嘛，或对不对？这个或这个，那在 VBA 里面的叙述前面也有讲过嘛，这个地方的话是这样 ，enter， 在这里加上什么 if 什么呢？ if 其实这边我加上最好是加先把那个这个地方 if 先不要写，我们先把这里面的值怎样，先丢给一个 x， 先把它复制一下，放在这里 x， 一个大的 x 啊，其实大小写都没关系啊，贴上去，就是我们先把这里面的值先丢给这个 x， 再来做后续的处理会比较好处理，为什么？ 因为如果你不丢给 x 的话，程式会变很长，因为很多地方都 x， 就像刚刚的函数里面有没有？我们要贴上，你会发现贴上很多地方都是一样的东西。但是 VBA 的好处是，你可以暂时是丢给什么？丢给 x 去先暂时存放，以后判断的话呢，就用 x 来表示后面的这一串。那我们后面的部分的话，就可以怎么样？把这边改成 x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用判断的。 如果什么呢 ？x 它的有两个条件了，如果第一个条件是如果它小于一，对不对？或者是偶尔 x 怎么样呢？大于 L 3 怎么表示呢 ？range 嘛，range 刮弧 L 3， 对不对？ 然后刮弧，空一格打一个 then， 这个是基本规则。如果这两个条件成立的话，那 sales 里面要输出什么？因为这小于要不要输出？这些都不要出现，对不对？大于 L 3要不要出现？不要出现嘛。所以 sales 里面的 IJ 要输出的结果等于什么？没有东西。反之的话 ，else。 else 对，然后输出就是刚刚的 x， 那记得 end if， 程式写完了，可以理解这个意思吧？我们刚刚的逻辑把它变成这样的逻辑，结果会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个时候再来试试看，因为你现在直接执行。 其实连我都没有把握，所以尽量的，如果你写完你用 F8。
好，先看一下，尽量先把旧的资料先删掉看看。好，好，删掉对，再来跑一下，好，试试看。跑这个结果里面现在放什么？负二，那负二会跑到哪里呢？没有东西，因为它小于一，对不对？因为它货嘛，哈 ，OK， 所以不输出。再来是负一，负一也不输出。再来是有必要放上去啊，放在这里，好。 负一，然后再来零，零会不输出，也不输出，因为零不显示。再来是多少？再来是一，一要不要显示？要显示 ，OK， 所以显示丢出去了，一出来了，对不对哈 ？OK， 那再往下，再输出二，所以以此类推，哒哒哒哒哒，一直往下，有没有发现它行进的路线？哦，自动就跑跑跑，跑到多少呢？跑到25、26、27，再来28。 也输出，这个是因为28天而已，2月哈28天，所以28以后的话，它就会跑哪一个呢？跑 x 现在是30，因为30它跟这个比，它大于了，所以怎么样？跑这边有没有吃掉？吃掉，所以之后的话全部跑完，我就让它全部执行，就完成了。也就是说哈，将来。 写完程式，这个逻辑就跟这个逻辑是一模一样的，好，应该可以理解我的意思吧？好，那我只是把刚刚的逻辑再用 VBA 的方式陈述一下。那最后我会做一些注解啦，所以各位可以把这个画面哈在云端上面看一下，基本上应该是这个画面，啊，这个是最后完。那第一个就是列的范围 ，I 到 12到17。 蓝的范围1到7没错哈，然后把我们刚刚的公式先丢到 x， 如果 x 这是小于1，或者是 x 大于 range L 4，然后没有东西，反之的话就输出。哦，我想这个部分的话哈，请各位自己再 key 一下，因为没几行嘛。那而且那个流程哦，就大概就是顺着我刚刚的做法，也就是以后你们的任何的那个函数。 要变成 VBA 哈，都不是太大的问题。好，这是第一阶段。那再来就是需要什么？需要一个按钮，按下它，它就帮你产生了。可是问题不是每一个地方你按按钮，因为你会发现啊，如果上面更改，下面有改，下面有没有改？没改，变成你要按一个按钮才能更改。这样好像有点不太说不通嘛。每一次都要按按钮哈。那如果你要把按钮的事件， 改成上面如果变动，去改变下面的话，该怎么做？我想各位试试看好不好？请各位试着完成这个部分的画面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，试试看哦。